该运的故事。当年的七月，台湾真侪青年学生拢爱经过大考，一摆考试就变作决定未来重要的机会。考了好的人，有的是普通时就认真准备，有的是好运，拄好题目拢是有读过的。倒变的理论，嘛会使用伫考了较歹的人。就继续讲一句：时呀、运呀、命呀，就是讲时机对咱不利，是咱的运道无好，才叫咱生成这款命。运甲命无共款，运是一时，命是根本，一世人的经历。命运是讲一时的气运，运命是一世人的命底生成。命若歹，讲真恶改；运若歹，暂时会使较忍耐。不过，毛较无耐性的，归去就想办法改运。我有一个在大学做副教授的朋友，我不方便讲出伊的名，暂时称呼伊阿川。伊真相信解运，伊的一生就是靠解运，才完全无共款的。这是伊讲给我听的一个伊细汉解运的故事。阿川年岁甲我相当，伊是台南迄方面的庄家囡仔。听伊讲起来，台南甲阮遐个庄家差无偌济。毋过，伊毋是讲庄家，伊讲的是草地。无论庄家也草地，有一挂传统观念是全台湾性的。伊个是对运命无条件的相信。甲对新社会事物的固执，甲我出世的庄家，煞拢共款。因迄种或者什么名，我嘛袂记得。干那知影是台南要甲高雄关隔界所在，咱就凊彩改好一个名，讲是溪丁庄。阿川因老爸老母结婚的时，无得到双方家庭的祝福，注定歹运的开始。迄阵因阿爸拄退伍无偌久，伫军中学会晓赛车。无想要甲兄弟就伫草地做事，就去货物行因做司机的头路。彼时还叫做运转手，专门载大猪走台北扎市。当时的民间社会对赛车这款行业有偏见，认定迄是关危险的工课。有时间一句话讲，查某囝。不爱嫁运转手，阿川因母啊，体格勇，身材生长拢无得嫌，
敢若歹伫脚步真大。台湾社会要求女性的条件拢奇怪，毋是对品德才能的苛刻。若有女性讲话大脑空，也是大脚步，佫较含的，连人的脚底嘛爱变来看，讲白脚底嘛是同款，拢是家道平剃扫帚，这是刻苦命。就是安尼，啊，出人父母的婚姻，并不得到双方家庭的接纳，两个新婚翁仔无爱住伫庄内，去溪顶庄外的溪仔边，找一块无主的薄仔地，家己搭了后过日。过无偌久，新娘啊就有新啊，得要做老爸，当然欢喜。为了让母子过较快活的日子，就更加拼死。